起时间，你们看一下，其他时间不要来，来也不会买的啊。领导，我们有话说，这里能不能听我们说一说？我们现在这里要什么没什么，买都买不到，怎么弄？吃的团购也买不到，然后那个网上也买不到。然后我们这里要发东西，我们也不知道。然后有多少病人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小区里没有公布，小区里没有公布有多少病人，我们不知道身边有多少病人在。那我们怎么解决呢？记住，一个倒下，千千万万站起来。上海坚持科学精准、动态清零，出台多种举措，全力以赴做好生活必需品生产供应，保障好群众就医需求。截至昨天，上海重点超市卖场非涉疫门店开业1011家，电商平台非涉疫大仓已恢复营业42个。非涉疫前置仓恢复营业779个，目前外卖骑手在岗人数1.8万多人，每天的配送单量180万单左右。经过多方努力，浙江省平湖市3/1最新闻。